哎，我们现在打倒了，我们也补不掉，我们还是要拉到正门内，直接往眼里扫。不好吧？那浪费子弹。你接过。好，死掉了，或死了，不用。没事，你有打到他吗？他应该知道有人。反正我用绿色的扫。走，我们快去正门，走，我们快去正门。干，那把枪那么烂，我就不信他打得赢我。文看一下火怎么样？沙塔有没有人？站在这里沙塔好像没人。我卡一下视野哦，那没人，可以进去，可以进去。左边房间有人，这里有人。 Watch 对，我 out! 听到，我听到，我听到。张张爱晨晨，让我们去杀晨晨爱张张。应该还有一个叫晨晨在爱张张的。你又知道他们一起玩，他已经被淘汰了。哦，他被淘汰了，好吧？通常不都这样吗？一个叫张张爱晨的，一个晨在爱张，一个爱一个。所以你应该要讲白刃灰吗？好过来吧恶心，我的天！红的，红的，红的。干，哦，文辉都这样啊。好，我地干，那个人好可怜哦，分配。那个人差一点就有6几红。号全都我的，全捡走。这人好恶心哦！我诅咒文辉一点。应该真的是我的，干，不是我的。74还是我的？续航吗？啊，吴少宇，怎么这里那么你是安静换进那个了？来，我们交换。捡个包。哇靠，好多哦！ I got supplies! 你说哪里有人？是人机吧？人机。哇，又到了制裁辐射区的时间了。我的手屏。吓死我！靠背。我打人机错了吗？没有说那个人突然冲出来，那个人机。我买了车里信号枪。我只能说，他们还没回来。黑人区，黑人区，黑人区被。黑暗区有人，你在打？黑暗区，黑暗区，是我看方向怎么不在黑暗区？黑暗区，我不再被你们骗了。不是黑暗区啊！哦，黑暗区的黑暗区。
好啊，没有人要搭我的车啊。有啊，我有的啊，刚还特地走过来的，好啊，嫌弃我的车啊！我去宠物少爷，撞他，撞死他！哎、撞不动了。卡住了啊！看拢无呢。太黑了吧？干，有这么慢的吗？还是死在里面了？咬死我觉得他哦！死在里面，还是他听到有人来啊？耳朵这么好，有脚步，有还是没有？有人来了，有人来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对，过去那边，就一个，就一个吗？淘汰了，淘汰了，应该了。地爆红包，对吧？我看到他跑过去，但是我想说我应该打不掉，不用打。那我掉红包吗？没有，他连搞不好是，搞不好是无论会被他打，无论会必爆红啊。好笑吗？另外一边没有找不到开过，开起来。这里被收过，我去找你。还是两边都收不要过了？过来！你不要过来呀！没有，没被收过。对吧？哎，好大哦！有人啊！干，我拿燃烧弹，妈的！怎么会有人找你啊？没有看到，好恶心！太黑了，我看不太清楚。我觉得 I got supplies. 嗯嗯嗯嗯嗯，有人喝饮料啊，很恐怖哎！是我队友在喝饮料吗？对。走了走了，你们开完了没有？我们开那么久？
不急。我有。还没回来啊？要等吗？还是去打 BOSS？ boss 来了来了 boss 来了被刷掉了。等一下 boss 不见了。换个子弹。我是助攻。紫色。我继应该是续考。应该是等他队友再出来的时候。他回去了，他回去了，他队打走了。友回去了，可以填吧？好，可以先填。那我零点。好狠的两个人，先填我还没了，填呢。我也没有。填。我也没填，为什么？行，这哪里没了？也不是，为什么他的 NS2000可以装屁股？修好了，对啊，可以装。等呗。感觉是个漫长的等待。哎，楼上有枪声呢，有吗？真的。我看到人了，人在哦阿森那个。哦，我从这边上去。还是他在打 BOSS 了？我操！好，走啊，进去啊！你在哪？有人在哪？最后一个吗？那最后一 Marked 个 a 吗？没有， location. 我补掉了，而且我还是用那个，我用那个叫什么？我用锈蚀的 M4 把它打掉了，我好狠，硬生生把它磨死。在哪里？哦，这里。那里没面还有人哦，听到脚步。没听到脚步。你刚刚看到几个？我只看到这个。好像有。里面好像有脚步。有，刚刚动了一下。走进去。等我舔个包好不好？你可以说不要。
还有几个四级甲，我捡一下，不想捡了。我不是听到有人动一下。我猜他捞干了。找不到。有这里， Watch out! 爆干了。好了，刚跑，这里 Watch 这后面。打得到吗？打得到，但是我打不太到，好奇怪，好矛盾。 Watch out! 这倍速挡住 Watch 我 out 不要。好了，6级的，6几号？好快呀、没看到他了。他消到 Watch out 这棵树叶子里被挡住了，看不到。Someone has been here. 看，我真鹰眼哎。还是我在这边打信号枪，然后等一下他就想说我们要撤了，他就会出来，我就把他干了。他会直接撤吧？四级甲在哪？我捡到，我捡掉了。我剪掉了。你说辐射区都会回来吗？好。我再给他最后一次机会。我在这边打信号枪啊，其实。会不会我下去反而是我被阴啊？用侧一点很近啊，我们打这个侧一下信号枪当诱饵，就算时间过了，我们还是可以跑。好啊。有地方不打了。你有看？我觉得他倒数5分钟了，我就5分钟他才回来。那你继续看哦，你继续看那边。对，被那个绕跑了，好烦哦！我不应该直接进阿城的，我应该绕外面，帮他逃。可是他的队友在那跑，我没理由不打他啊。没有啊，我说那个我们那时候不应该直接进阿城，应该要往右边走，从狗洞那边走。还是我们撤了？我觉得辐射区那个等直升机啊，我会等直升机在车。哦。那你有在看吗？我在看呢。没关系啊，就让他带着4个红色的东西去死，搞不好他的甲也可以掉，送他下去。楼上有枪声，还是楼上有枪声？有人想来劫机，怎么办？不管辐射区的吗？反正有刚有响了1-2声，
死嘎！我还可以跟你讲什么？那你看得到吗？没看到人在哪？没有，我说里面的黑暗区的，是啊，辐射区黑暗区，辐射区我辐射区看得到啊，没有回来，他没有回来。没有。有可能是我们刚才阿成的时候，他老干了，被溜了。那很会抓司机耶。走了吧，撤了吧。2分钟。直升机，其实跑步也很快，还是我们搭直升机？妈锤我！我随便走了。我不想等，我搭直升机。应该不会有一颗雷过来之类的吧？有人很快说哦。恭喜发财。我走了，我走了。有人在山上，有人在山上，骗你的。你好，我